欢迎您收看本期节目，我是静平洋六百度。这三个数据线看上去非常的新，编织网呢看上去非常耐用，但它们都已经坏了。年前的一位粉丝找我维修，当时我劝他放弃维修啊，并不是我想要这三个数据线啊，这三个数据线全部是没有经过 MFR 认证的，也就不是原装的苹果原装的数据线。因为这种数据线的话，在咱们国内买非常便宜啊。为什么说国内呢？因为这位粉丝说他这个线是在美国买的，美国的亚马逊网站买的。我刚刚也打开了亚马逊的网站，并没有发现这款数据线。但是美国的亚马逊的网站上面看上去价格都挺高的，全部是 MFR 认证的。像这种的话我没找到，我让他提供年前的，我让他提供这个链接啊，他说什么账户登录不上了，所以的话也就没有给我连这个购买的链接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就借此视频来给他验证一下啊，看是真是假，让这位粉丝也吃个定心丸。我们先拿个仪器来测试一下这种银盒子啊。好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线怎么样。哦，山寨一七五啊，平分九十五，玉兰富士康。大部分山寨的这种国产的线都会写码的话，都会写玉兰富士康。好，三个都是山寨的啊。好，三个都是山寨的啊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来先看一下这个线啊。这个线大家都会说这个编织网的线非常的好，非常的不错。那我们到底来观察一下它的线芯怎么样啊？这两个线因为跟它是一样的，所以这两个线的话我们就不再看了啊。我们先看这其中的一根线，看上去表面是编织网的。编织网的话给我们的感觉是抗拉，然后呢里面线芯啊肯定是抗折。其实一款数据线不仅仅的表面要好，里面的线芯要好，要有屏蔽网144的编织网。另外的话它里面的线芯全部是无氧铜的，线组要小一点。我们先拿个剪刀来看一下，剪刀可能剪的话看上去不是很明显，我们先用一个这种刀片把这个编织网轻轻的割掉，然后露出线芯，这样解剖好一点。好，里面就是普通的线啊，普通一根白那个应该是 PVC 的啊，表皮应该是 PVC 的啊， PVC 的线啊。好，这个编织网的话现在我们已经剥开了啊，剥开了，接下来我们再去剥这个线的表皮看怎么样。那种有屏蔽网的啊，它是没有屏蔽网的，就是很普通的四根线芯。像一般大厂的话，知名的厂或者是稍微大一点的厂的品牌啊，都有屏蔽网，不会像这种看上去也没有商标，什么都没有，就像咱们华强北的产品。好，这个表皮剥了啊，然后就四个这样的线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好，就这样啊。这就是这个编织网的数据线的这种里面内部的线芯结构。这种线的话不是很抗折，因为它这外面没有屏蔽网，容易折断。而且这种线的话也没有抗拉纤维。它如果没有这种编织网的话，这编织网其实也起不到多少抗拉作用啊，多少有一点。好，那给大家看一下原装线什么的啊。原装的线，像我们就拿这个线跟它差不多粗，从外观上看差不多粗，甚至它这个线比它还稍微粗一点啊，大家能看到吗？好，然后我们再给剥开这个线，跟刚刚的剥的方式一样的啊，我们先这样转一圈。好，可以看到啊，这是什么？这是编织网，这不是编织网，这是缠绕的啊。苹果还有一种线是编织网，这144编的，这是缠绕式的。好，第一层，然后我们打开这个铝箔。里面还有四个小线芯啊，这是裸露的，是负极，然后两个正极，然后一个数据，
数据啊，还有一个是 CC 线啊，打开是这样的啊。你觉得这种两日线材哪个好一点呢？这是我平时制作数据线用的线材，这个是普通的线材。好，下来我们来把这个插头给拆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插头的话，我们需要借助热风枪，温度调到350度。好，然后一边给它加热，加热之后呢，我们先把这外壳给去了。好，这样就拿掉了啊。啊，我的热风枪赶上塑料了啊。这样就把这塑料给搞化了，趁还有点热度啊，把它给剥开。好，这位粉丝能看到吗？看到你的数据线里面这种结构啊，就知道是真，是不是 M 发认证的，是不是原装的？可以看到这种结构，能看到吧？这个视频是一点都没有剪辑啊，所以这是你的线，所以你的数据线不是原装的啊。其实也好，也很好判断啊，准备一个磁铁就行了，因为它这种数据线的话，属于那种。比较低端的，就是不是那种精纺的，精纺的可能它用的材料稍微好一点，最起码的插头跟原装是一样的，里面不一样。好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能不能吸起来啊？你可以看到吸铁石是吸不起来的，一眼能吸不起来的，是不是？原装的是可以吸起来的。好，那这位粉丝就可以打消你的疑虑了，你的线确实不是。苹果原装或者是 MFR 认证的啊。好，感谢你收看本期的视频，下次节目我们再见，拜拜。